昨晚在这片空旷的戈壁滩这里露营啊，把太阳能板打开了再发电。现在天气不错，刚才把那个板子清洗了一下，用久了之后会有那个油污的，把它晾在这里，等一下就干了，让它发电先。原来那边也是装了很多的光伏板的，他们也在这里发电。别不知道的还以为我把他们的板子搞走了。昨晚过来的时候就发现鞋底上面沾满了这个鬼东西，全是这种尖刺，棘藜啊。昨晚我说我来这里的时候，看到这片地也没有看到这植物啊，这哪来这么多这东西？到了白天才发现。原来这边一大片全是这个鬼东西啊！你看现在看到的这些植被，都是长出这种尖刺来的，就是这个东西的种子。因为这边经常刮大风啊，那个风把它掉落下来的种子吹到这边来了，所以全部粘到我的鞋底上面去了。我这轮子上面也粘了不少，这个刺再长一点就扎穿了。这里好像有一条河啊，昨晚来没注意，上去看看。是有条河，有水，不过几乎都干涸了。哇，那边还有一些鲜贝，不少。天气好，一下就干了，干干净净的。收了吧，收了，出发了。现在已经是下午的3点多钟了。今天早点出发，还要去那个镇上去拿几个快递。肥块，这国道边上也看到有一些小块的煤啊，不过现在够用了，暂时不捡上了。三台镇属于吉木萨尔县，到那里拿了快递之后，顺便买点今天的补给啊。找了个地方停了车。刚才刚进入这个镇子的时候啊，遇到新疆这边的网友了，路上车多，跟我打了招呼，然后随便聊了2句。先去拿这个快递箱。这边感觉做什么都比较严了，回来拿个身份证，取件寄件基本上都要身份证。你好，给他2个件，快递拿了，无人机讲页，还有一些其他东西。这是要晒辣椒。这个钱都千年九方吉茂重镇，这么大的缸，你看这里面装的是啥？哇，原来是垃圾啊，不是吧？顶上那个就这样放着，你看，看着有点危险了，叫司马光来处理一下。这里有个肉店呢，那就买点什么肉？羊肉、牛肉都有。牛肉啊？这什么牌啊？啊，牛排是吧？牛排怎么卖呢牛排？56，一公斤是吧？啊，56一公斤。拿一根啊。还有牛肉还挺新鲜，羊肉也有。我再给多少？啊，这根前面这根小的。小的啊，这个对，可以了。还有小的嘞。可以了，不要那么多，我不要那么多，我就吃不了那么多。可以。60块钱。60是吧？64啊，64。给你截小一点啊。各位帮我截一下吧。哇，这个战斧。64块钱买了一袋牛排，看着挺新鲜的。那老板那个微信收款码语音播报还是粤语的，老板是新疆人。
美新收款64元，做点小葱，一起多少钱？大一点。再炒一件，6块炒6块是吧？ 5块8毛。啊，无所谓，无所谓，没事。不是。看那边有个石油机啊，正在抽石油，人称磕头机，因为它在抽石油的时候像磕头一样一上一下的，在地里面把那个石油抽起来了，然后传到管子里，存到边上这个小箱子里。这个地方肥得流油啊！边上这里还有条水渠，他们应该是给那个田地灌溉的，地里面种的基本上都是那些棉花啊。好冰凉的水。这边这一块一路上来啊，基本上呢是以种这个棉花为主，边上全是这个棉花地。看，棉花都长出来了。掉下来那个应该是辣椒吧，配合默契。今晚的露营地有点难找啊，一路上这个边上都是种着这个棉花的，跑到前面来天都黑了，找到一个河床啊，没有水的，今晚打算是在这个河床这里露营了。我刚才看了2头啊，都是没有这个水源的啊，2头都是堵住的，所以就放心在这里露营了，在这里做饭吃。过来看看，这河床特别干净。过来才发现原来是那个向日葵的那个花啊。这个晒干了应该也能当柴火烧啊！我还以为瓜子搞掉了，你看这里面都是瓜子啊，不会是晒在这里的吧？还要的吧？这黑色的都是瓜子。我也是第一次看到这种干的向日葵啊！这个凳子还剩下几根了，因为是引火的，用不了那么多。先把这煤点起来吧，把米饭煮了。我那双凉鞋被那个吉利搞得没法穿了啊！现在穿的是拖鞋，明天去买一双运动鞋的穿。燃起来吧！我差点忘了，之前买这柴火炉的时候还有这一根线啊，可以加大火力的，拧这里啊调节这火力。你别看这个够猛了，再加上这个火力更猛。接到这里来，没插线之前是这样子的火力啊，我拧一下，你看看，够猛吗？
米饭煮了去。哇，这火太猛了，不需要这么大，调小一点。做过红烧牛排，今天晚上2斤多了，放点桂皮、八角、香叶。淘米水比清水洗得干净的多。洗了菜，再洗一遍，要等一下还要焯水，干净的很。这牛排这么大一块呢，全是肉。天冷要烧点热水洗才干净。这河床这里露营也有个好处啊，就是有风也吹不到。很快就烧开了，开了。过一下水，把那浮沫煮出来，吃着也干净点，心里面也舒服点。啊，这么多浮沫，看起来好脏。其实这种锅啊是越用越好用的，不是1天2天的事情。所以我洗锅从来不会用洗洁精来洗的。用洗洁精相当于你把它的保护层给洗掉了。每次炒完菜就用热水刷一刷，刷干净了，再把它锅烧热，烧烫了之后烧干水分，抹一层油，天天这样保护起来，真的是越用越好用。我所有的锅都是这么操作的。你把它烧烫了之后，比你用什么洗洁精来洗得干净的多，毕竟经过高温消毒了。捞起来，大块肉，这汤汁收的可以了，撒上葱花。这个火可以关掉了。盖在这里用那个煤啊炖了1个多小时，
放了糖色就不要放那个老抽了，再配一点点生抽就好了。放了老抽就毁了，黑不黑、红不红的那种。这全部是靠这个糖色的颜色调出来的。就是要这样的口感啊，太烂过头了就没有口感了。特别入味啊！来点灵魂汤汁，看看脱骨了。Q 弹 Q 弹的，还有块牛皮在上面。哇，加点肥，那个吃起来特别香。肥牛，我看了一下地图，我现在已经来到了富士康的地界了。啊，不对，富康市地界，具体哪个镇还不知道，明天看一下吧。今天也是跑了几10公里。